民进党立委赵天麟甲一个县长的小姐有真侪亲密的相片流出来，互伊爱车顾家形象曝光，专工开记者会会失礼。这个多年前，这个发生了一段不应该发生的这样的感情，那造成了我的太太非常的难过，那也受伤。那说实在的，我相当的自责，那也向她非常诚挚的致歉，在当时也获得了她的原谅。这个姓张的小姐是中国籍赵天麟，甲伊熟识要10年啊。赵天麟有一个国会助理姓陈有台商的背景，2018年国家保证协助这个姓张的小姐甲伊的朋友来台湾。赵天麟甲这个小姐为北到南佚佗透透，有婚外情，伊讲因太太真侪年前都已经知影这个代志啊。媒体报道的这些内容，其实他当时就知之甚详了。那我再次的跟他们说声很对不起。就是这个新闻又再次的让他们就是受到惊吓了。赵天麟甲因太太结婚16年，有3个囡仔，不时伫面册抛出全家福的相片，伊形象真好。婚外情惊动政治界。我今天完全没有邀请我的太太跟我一起参加这个记者会，虽然她原谅我，但是这是我个人犯的错误，我自己承担就可以了。是讲记者会短短2分钟，会失了了就离开。这个姓张的小姐是啥物身份无交代，两个人安怎熟识嘛无讲。虽然讲有开记者会，也不依然留下真侪疑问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